时间95分钟0秒，距离19公里。高雄港第一港口。这是鼓山渡轮的船。鼓山渡轮的交通船在等这条大船先通过。它停的位置刚好在85大楼底下。下着雨，空气品质不太好，看不到，不太清楚。这艘大船，它通过了鼓山渡轮往旗津的交通船就可以通过。这艘旗津渡轮的船刚出发，它出发后，鼓山渡轮这艘船就可以进来了，停靠。又有一艘渡轮进来了。哇，这艘旗山渡轮那一艘交通船，可能要等这一艘过去，它才可以行驶。可能暂时要停靠在这边。
时间100分钟0秒，距离19.0公里。我所在的位置就在高雄第一港口，其实这个位置也正好在打狗领事馆的前面。旗津渡轮可以动了。好，完毕。